大家好，我是小阿兰。我身后这个车底盘异响，也找不到原因，不知道是怎么回事，一走烂路就哐哐哐的响。现在小黄正躺在下面检查，我们不能放弃，今天无论如何也要把问题找到。现在把车开出去再试一遍。这种路声音就比较大。兄弟们，你们猜猜我在哪里？这里有一大块空地。兄弟们，你们听到声音了吗？就是这个底盘下面传出来的。刚刚出去跑了一圈烂路，现在这个声音越来越明显了。只要有一个人在那上面晃，就能听到声音。用力使劲，听声音就感觉像这个大梁里面有东西一样。像这样光靠听根本就判断不准，感觉是大梁，又感觉是备胎，还有减震器，还有很多拉杆，根本就判断不出来是哪里在响，所以我要使用排除法。第一步，先让小黄把备胎拆下来。备胎已经拆掉了，但是哐哐哐的声音还在。现在把轮胎拆掉，拆减震器。这个减震器好粗啊，氮气减震。减震器已经拆下来了，我好像已经发现问题了。这个地方磨到了，都磨光滑了。这个是装在这个位置的，和大梁接触，怪不得大梁听起来有声音。现在不装减震器，把轮胎装上，看看还会不会有声音。这边没声音了，那边的声音还在，应该也是减震器的问题。这个减震器拆掉了，摇起来好轻松啊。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。它这个减震器是改装的，我也不知道该怎么修。小刁，坦克300出事了，我现在要把它开回来。那个车不是租出去了吗？对啊，租车店老板说现在坏了，让我去把它开回来修一下。那你赶紧去吧，店里交给我了。有事给我打电话。师傅再见。老板，我这个车哪里坏了？有一个租客，他开你这个车去越野，他说你这个车四驱是坏的。啊，怎么可能？我之前也开去越野的，没有问题啊。这种情况我也没办法撤得押金，要么你先开回去检查一下吧。好吧，只能算我倒霉。小兰，这个车哪里坏了呀？老板说四驱坏了，我们把车顶起来检查一下吧。现在4个轮胎都离地了，我上去开车，你帮我看一下哪个轮胎不转。好的，我站远一点看。先踩刹车，启动发动机，挂前进档，松掉刹车，踩油门。后面转了，前面不转。那我现在把四驱打开，这个就是四驱开关，还是一样的，前面不转，后面转。你看一下传动轴。好的，你等一下。踩油门。传动轴会转。真的吗？我来看一下。这个传动轴确实会转。小兰，你这个鞋子怎么回事呀？一直干净，一直脏的。早上出门着急，忘记了，只洗了一只鞋子。你用什么洗的呀？这么干净？我用这个神奇泡泡洗的，去污能力非常强，特别好用。你看我的鞋子这么脏，能洗干净吗？你试一下吧。用刷子刷一下。泡泡变黄了，脏东西已经刷掉了。然后再用纸巾擦一下。哇，这效果还不错，挺干净的。我这鞋现在看起来舒服多了。是的，这个不光可以洗鞋，还可以洗家里面的沙发，还有汽车的内饰，还有油烟机都可以洗。你这个东西在哪里买的呀？多少钱一瓶啊？这个在我视频下方就可以购买。那我现在就去买。我先把这一只也刷一下。那我去修车了。好，小兰，这个车要怎么修？小刁，你看，传动轴会转，轮胎不会转，肯定就是差速器里面有东西坏了。行，我知道了。拿工具，那我们就开始拆吧。把传动轴螺丝拆掉，差速器就可以掉下来了。慢点放，小姐你要注意你的手啊！放，好。
好，放在木板上拉出去。终于拆下来了。上一次拆这个差速器是在举升机上面拆，稍微轻松一点。这一次在地下拆有点使不上劲。现在我就把它分解开来看一下是哪里坏了。慢点。把壳子撬开，这样看起来是好的呀，齿轮都没有坏。小雕，把传动轴装上试一下。好，进了。现在再转一下，右边会转，左边不会转。小雕，把它抱住，别让它转。现在两边都不会转了。它这个是差速锁，先用电瓶给它锁上，把插头插上。现在差速器锁死了，再来试一下。这次转不动了，但是这边还是没有反应。你们看，我转这个差速器都不会动，问题很有可能出在这里。我现在就把它拆掉看看。它这个是什么东西？它这个就像变速箱挂档的一样，看上去也是好的。现在我直接把这个电机接电瓶上面试一下，把电源接上。不会动，看来是这个小电机坏了。小兰，这个车问题怎么这么多呀？可能是之前撞车的时候短路，把电机烧坏了。这个车我也打算卖掉了，因为最近交房租还差一点钱。那你打算卖多少钱啊？上次二手车市场出了14万，明天我再开过去问问看他还要不要。大家好，我是小兰。昨天我舅舅跟我说，他的铲车挂上档不会走了，让我今天来帮他看一下是怎么回事。在来的路上，我看到有人用骡子驮沙子，我想把铲车修好，然后过来帮帮他们。师傅，我在那边修铲车，等会儿铲车修好了，开过来帮你一下。我已经和师傅们商量好了。这骡子好可爱啊！等我把铲车修好，他们就不用这么累了。现在我要先去修铲车了。我先启动闸，检查一下挂上档为什么不会走。把泄压阀打开，直接搭电短接。然后踩离合器，挂前进档，关掉离合器，车子不会走，也不会熄火。另外2个操纵杆是控制前面的大铲子的，它这个可能是离合器坏了，我下来检查一下。你们看，这个就是离合器，和小轿车的完全不一样，它是皮带传动的。现在我睡下去检查一下。你们看，调节螺丝已经到极限了，再调的话螺丝就掉出来了，肯定是离合器片坏了。这个离合器在外面，比轿车的简单多了，先把它拆下来研究一下。这么大一个离合器就只有1颗螺丝，把这颗螺丝拆掉。然后用螺丝刀把皮带撬出来。像这样子卡住之后，然后转动飞轮，这样皮带就出来了。然后再睡下去，把离合器拿出来。这离合器应该有点重，慢慢的把它拿下来。我把它分解开，研究一下，看一下与轿车的有什么不同。哎，小兰，你怎么在这里啊？我舅舅铲车坏了，我在这里给我舅舅修铲车呢。那你帮我看一下我车玻璃吧。你的玻璃怎么了？以前那个玻璃升级很快的，现在好慢呀。那我看一下，有点卡，还有声音。车子时间开久了，这个橡皮条里面就会有灰尘。喷点车窗润滑剂。这个不仅有润滑的作用，还有清洗的效果。现在再来看一下，喷了润滑液之后，现在顺畅多了。像汽车的天窗有时候会发卡，有噪音，也可以用它；开门关门有异响，也可以用它。喷这个地方，门锁也可以。
像这种螺丝生锈了，拧不出来也可以用它。家里面的门有时候也会响，喷这个地方。粉丝们如果用得到的话，也可以去我视频下方买一瓶。拜拜。现在给它把离合器打开，离合器片应该就藏在这里面。这个是压盘，这个是离合器片，已经烧掉了。天哪，这里面还有一块离合器片，这块都生锈了。不知道这个离合器片能不能买到，先打个电话问一下。配件买到了，离合器片老板不单卖，买了个总成，但是价格也不贵，就200来块。现在把它装上去，直接放上去，对准1轴，然后把螺丝扭紧。调节螺丝也扭紧，然后出来把皮带装上。这个时候需要使用一点点小技巧，启动马达，皮带就可以进去了。我这个装皮带的方法还不错吧，挺快的。我现在发动试一下，看看能不能动，能动我就去帮那个叔叔铲沙子。可以，可以开了。我铲车刚修好，准备过来给师傅帮忙，结果这些沙子全部被马驮完了。他们又回来了，骡子，对不起啊，都怪我修车太慢了，让你收累了。小兰可以给我涨点工资吗？你要是不涨工资的话，我就不干了。涨工资可以啊，你要是能把那边那个车修好，我就给你涨500块钱。这个车怎么了？这么大的声音你没听到吗？听到了。去踩一下离合器。踩离合器干嘛？还真的是，离合器踩下去就没有声音了。小兰，我知道是哪里坏了。你刚刚跟我说要涨工资，要说话算话。那你说一下这个车是哪里坏了？一踩离合器就不响，肯定是分离轴承坏了。我觉得不是，不信的话我们可以把它拆下来看看。可以啊，那我们拆吧。先把车开上举升机，然后把上面的东西都拆光。像这个电瓶是必须要先拆掉的，然后就是空气滤芯的盒子。现在拆的这个是挂挡线，上面拆完了就把机脚拆掉，然后把车顶起来一点点。好，停。先把轮胎拆掉，我都是习惯性用脚踹一下，因为有的轮胎确实很紧。然后把方向球头拆掉，这个拆掉之后方向就不受控制了。然后把减震器拆掉，然后继续把车升高，用支架支撑起来，因为我感觉这个举升机不是很安全。小天，你看它这个变速箱油这么脏，肯定变速箱有问题。然后把半轴拆下来放在筐里面，现在还剩最后一个支架。可以抬变速箱了，这个变速箱很重，我现在要去叫另外一个师傅过来帮忙。快点，快点，太重了。甘师傅，那边抬变速箱帮一下忙。好的。晃，使劲晃。小兰，怎么了？加油！你稍等一下。掉了，慢点，慢点。把它放在地上。我先去看一下那个车。你是来修车的吧？对，我想换一副新的雨刮片。我看你这个车像是新车呀。我想换一副好一点的雨刮片。我先上车给你看一下吧。你这个不是雨刮片的原因，是玻璃上有一层油膜。你看这些白乎乎的就是油膜，到了晚上有灯光照热，就像这个样子。什么油膜这么严重？洗不掉吗？油膜是非常顽固的，一般的清洗液很难洗掉。你可以用这个普铝的油膜去除剂，就算是10年以上的老玻璃，只要用它喷一下，玻璃上的油膜都能轻轻松松去除。而且这个方法使用起来很简单，直接把它喷在玻璃上，然后用毛巾来回的擦，直到把油膜擦干净为止。雨刮片上面也喷一点。现在我再去喷水刮一下，看看有没有清洗干净。哇，现在玻璃干净多了，没有了油膜，就不怕下雨天刮不干净了。
原来是这样啊，我还以为是雨刮片不行了呢。你这个普吕德油膜去除剂是在哪里买的呀？在我视频下方就可以购买，一瓶可以用2年。行，那我自己去买1瓶。小兰，快点过来看一下，怎么样了？是不是分离轴承坏了？这个轴承是好的呀。会不会是你用手转得太慢了？不可能，你好好想一下，当我们踩下离合器的时候，摩擦就会推动分离轴承。离合器的作用就是让发动机和变速箱分离。正常来说，这根轴会一直转。当我们踩下离合器的时候，这根一轴就不会转了，所以声音就不会响了。现在你知道是哪里坏了吗？知道了，是一轴的轴承在响。那就把变速箱打开看看吧。把变速箱放在桌子上，把档位控制器拆掉。然后把变速箱打开，后面还有一颗大螺丝，看一下是哪里坏了，暂时看不到。这个是倒档齿轮，可以拿掉的。这个是1轴，这个是2轴，这个是差速器。这上面有3个轴承，不是这个，这个没有声音，这个也不是。这个声音比较大，但是下面还有2个轴承，一起拆下来看一下。把它放到这里。这个轴承也是好的，看一下这个轴承，这个就是1轴的轴承。小雕，你听一下是不是这个声音？对，就是这个声音。这个间隙也很大。我们仔细检查了一下，齿轮都是好的，就是这2个轴承坏了。换2个轴承的话，大概100多块钱。但是加上工时费和齿轮油的话，大概要1000块钱。小兰，每次让你涨工资，你都用车来考验我。你要是不想涨的话，就算了。其实干修车这一行最主要的是看技术，还有就是勤快和干活的速度。行吧，再给你找300块钱，把这些都清洗一下吧，我去买轴承。我们不是修小轿车吗？为什么这种车你也修呀？这说的什么话？能修就修呗。再说了，这个也是我亲戚的车。你怎么这么多亲戚啊？没办法，我们在老家赚不了钱。这个刹车好像是有点问题，先启动，我开一圈试一下。它这个车不好启动，等一下你就把这个火放到进气管这里。好的。小雕，你站远一点，它这个车没有刹车。踩离合，挂前进档，慢慢放离合器。确实没有刹车，都已经踩到底了，车还是要往前走。小兰，怎么了？一点刹车都没有，先检查一下刹车油。刹车油只有一点点了，看一下哪里漏油。有2个在漏油，一个是这个，一个是那边一个。你看，这些漏的都是刹车油。那我们把漏油的轮子拆下来吧。先用握式千斤顶把车顶起来，然后再放上安全凳，把半轴拆掉。这个跟货车的半轴是一样的，这颗大螺丝不是很紧，用螺丝刀就能拆掉。小雕师傅第一次拆这种轮胎，他肯定很好奇这里面为什么会有这么多水。刚才拆这个油封的时候，里面好多水都流出来了。我也不知道里面的水是从哪里来的，先拆开看看吧。这边这个刹车分泵生锈了，走，去把前面一个也拆下来。前面的刹车片薄了，需要换掉，分泵也不会动了。哎，小兰，你们怎么来这里修车了？这个是我亲戚的车，过来帮帮忙。你怎么也来这里了？我就住在这里，那你修吧，我先走了。等一下，你后面轮胎没气了。啊，真的没气了。你这个轮胎已经磨损了，再继续开的话，轮胎就要报废了。那怎么办？我现在有事着急啊。要不我先给你打点气，有时间了你再补。我这个车里有一个无线打气泵，它还可以给汽车搭电。我先把气压设置到 2.1， 它默认的是 2.5， 然后接上气嘴，按这个开始打气，压力到 2.1 公斤后会自动停止。气压已经打满了。这个轮胎漏气比较慢，有空的时候就开去补一下吧。你这个打气棒是充电的吗？对呀，又可以搭电又可以充气，电瓶车、篮球、自行车都可以用。这么小的东西还可以搭电，我有点不信。你把机盖打开，我给你测试一下。现在你的电瓶桩头已经全部拆了，红色夹正极，黑色夹负极。这样也能打着吗？
当然能打着了。这个东西确实是个硬货，我觉得很实用，我也想买一个。你可以去我视频下方购买，我要去干活了。小兰，你来看一下这个怎么修？好的，我来看一下。蹦蹦和刹车片都换掉吧，要不我来拆，你去买配件吧。可以啊，那你小心一点。先把脏东西清理干净，然后把弹簧撬掉，把刹车片拆下来，然后把风泵拆掉。现在抽点柴油出来，把轴承洗一下，擦一下。吸到嘴里面去了。这个轴承拆不下来，只能在上面清洗。小兰，我回来了。你去装那边一个，我装这边这个。这个新的刹车片比旧的厚多了。换上新的刹车片，这个调节螺丝就要扭到底。弹簧勾上，刹车片就装好了。然后把轴承抹上黄油，你们没有看错，这个蓝色的就是黄油。然后放在轮毂里面，把油封敲进去，然后再把轮胎装上。好了，进了。外面还有一个轴承。你们可能会问我为什么连铲车也会修，其实我刚开始学修车的时候是修货车的，这个铲车的轮毂和货车的轮毂其实是一样的，所以今天就来给亲戚帮个忙。然后把油封装上，再装半轴，把螺丝打紧，把刹车油加满，放空气，踩住。这个没有空气了，每一个轮子都要放一遍，然后把车放下来测试刹车。现在刹车是有了，但是开起来还是很颠，只能慢慢的开。哎呦，好了。可以了，收拾工具回家吧。小兰，我们以后能不能不修这种车？为什么呀？这种车一点档次都没有，要是被我同学知道了，他们会嘲笑我。我的同学他们都是修奔驰、宝马的。那这些车谁修啊？难道只有那些老爷爷修吗？